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，有一个犹太人的家庭遭到了迫害，他的大儿子和小儿子两个人分别出去寻求别人的帮助。大儿子去找了曾经帮助过他的人，而小儿子去找了过去他去帮助过他的人。结果大儿子获救，小儿子被出卖了。大家记住，一个爱过你的人，他会一直愿意为你付出的爱你的，而一个你爱的人，他不一定对你忠诚的付出。所以现代社会真正对你忠诚的，都是曾经给过你恩惠、爱过你、帮助过你的人。观世音菩萨一直在爱我们，在曾经、在过去、在现在、在永远，在帮助着、关爱着我们。他就是我们心中最爱的人，祈求观世音菩萨的帮助，而且菩萨会永远帮助我们。那我们得到的是永远的感恩和观世音菩萨对我们的关怀。